好，第三个范例主要是抓什么？抓超连接跟那个图档，因为有的时候呢，我可能要的就是刚好网页上面的某一个超连接，有没有？那这超连接有点像我的引用出处嘛，我这个资料从哪边来的之类的哈，或者是说我想要把那个网页里面的所有的图档通通存档起来。如果我要下载图档的话，有没有？那其实呢，当然你第一个必要先知道。到底那个图档的档名跟副档名，它在哪里嘛？OK，至少你要有那个档名、副档名，你才有办法去把它下载。OK 哈，所以呢，如果呢，我们第三个范例哦，那我们把这个范例一样啊，所以请各位一样，第四页这边范例三下面这一串，你们就是从那个 HTML 开头再到结尾这一段哦，一样哦，把它 Ctrl C 哦，那一样呢，就把它放在那个我们的那个就是。Excel 里面再开一个新的工作表，然后把它放在 A1 的地方好了。OK，所以那这个主要是模拟说我们已经利用爬虫哦，先把资料先原始码先爬下来了哦，那因为后面的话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就变成说我要真的把它爬下来哦。OK 啊，不见得一定要放 B1 啊，反正就放在一个变数里面，那我再去解析它就对了。所以未来爬虫会有两阶段，那我们现在只是说。把它分开来哦，就是先撇开那个爬资料部分，然后第二阶段才是去解析它。所谓的解析就是说呢，你要取得你要的资料，把它取出来放在 Excel 啦。OK， 那比如说我希望取得的这个资料哦，各位可以看一下，哎，这个里面的话哈，它主要的标签呢，你可以看它 DIV 有没有？哦，然后这个 class 这边有一个 content， 哦，然后它的 class 是这个 item 一，哦，然后 item 一底下就会有一个 href 啦，所以呢，这个 a 的话指的是超连接，哦，不是一个的意思哦，是 a， 然后 href 是 a 这个标签的属性，哦，特别是它的属性里面放了一个资料，就是它的超连接，哦，然后它有一个 class，OK、okay。然后它的资料在这里啦，所以呢，如果我要取得它里面的资料哦，哎，大概有几个方法，你可以取得 A 啦，有没有 ？OK，A 里面的资料 first， 然后这个是 second， 有没有？然后这边还有个 A， 哎，这个超连接，这个的话呢，哈，是 link 三，那它这里面多一个东西，就是呢，它叫 img 的一个标签，后面的话有个 src 啦 ，src 理论上应该猜。它的这个是它属性哦，那其实就是 source 的缩写吧，我在想哦。然后呢，它的 image 这个 img 是 image 的缩写，那意思是说呢，我将来会有一张图在这边，那它的图档的名称就在这里哦。所以呢，假设啦哦，我们有几个问题，包含就是说呢，底下你可以看到，我底下有就是第一个哦，我要取得问题一哦，如果我要取得所有的超连接哦，有没有？就是这个有没有 a h r e？F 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那你说老师，那我要怎么取得啦？那当然，你之前如果你不会啦，没关系，你可以在这边哦，一样拿这个来当范本。那这个的话，你说老师，那我应该先用这个好了，先抓 A 好了哈、哦。比如说我假设啦，我要抓哦，那可是如果呢，我们之前教过同学是用 by take name， 那 take name 的话是 A 啦，有没有？所以如果假设你用 take name 用 A 的话。哦，然后呢 ，set 它这个也是 A， 所以如果假设你要把所有的里面的资料哦，通通抓下来的话，那当然第一个把它清空嘛。啊、接下来的话就是利用 A， 哦，如果你假设 A 里面的 inner test 的话哦，哎，特别注意哦 ，inner test 执行会得到什么东西啊 ？A 第一，哎，这个0的话指的是第一个啦，第一个的话应该会得到它的 first， 好，执行给各位看一下 ，1f8 好了，哎，这个名称不对。有没有？所以我刚刚复制又忘了做一件事，就是这个名称后面记得加一个底线 A 好了，或者加一个底线超连接哈。好，那假设呢，我要执行它的话，那一样了，我把 A 全部取回来。如果我取得的是什么？它里面的 inner text 的话，你会发现得到的是什么？得到的是它里面的这个文字哦。可是你说老师，我不是要里面的文字，我要的是它里面的这个 href。后面的这个文字那怎么办？跟各位讲哦，那你就一定要把这个 inner text 改一下，改成什么呢？特别注意哦，很简单，就不是 inner text。如果你要抓的是这个里面的字的话，是叫 inner text。
可是如果你要抓的是这个东西 HREF， 很简单，你只要把这个点后面的就是不是点，因为 HREF 是一个属性，所以将来很简单，你就把那个属性打在这里。我要抓的是这个 A 它的下一层的属性里面的资料，所以如果假设我把这个地方、哦、改成什么，改成 HREF 的话，那你执行看一下，我把啊，再我把它稍微倒车一下，上面都一样哦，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哎，有没有发现，它就直接怎么样抓的就是这个，有没有？我就改改什么地方，把刚刚的 inner test 有没有改成 HREF 啊，它就抓过来了，有没有？那你说老师，那我还要抓下一个怎么做？下一个很简单嘛，你就再把它 copy， 哎，所以这个当然 copy 啦。如果你假设你再 copy， 这个就变成什么？变成一嘛，哦，啊再来，这个再一个，这边因为有三个嘛，哦，所以零一二 ，OK， 好，哦，然后把它倒车一下。但是特别注意哦，如果你假设这样的，你说，哎，老师，结果一对了哈，二的话呢，哎，二也有了，三呢，哎，三也有了，但是前面不见了，为什么呢？对，因为被盖掉了。所以如果假设你要把原来的保留，就是跟我们上个礼拜讲的，就是还有换行先不用管好了，因为好像因为它很长，应该是主要是串接啦，就是你要把原来的东西有没有要把它串在前面，所以变成说你要保留前面的话，那你变成你要在前面加一个什么，它原来的 range B1 里面的资料再加上后面的资料，这样它才会保留哦。哦啊，如果假设没换行，因为它这个资料应该很长，我看一下它会不会折行。如果不折行的话，那变成你后面还要再串一个什么，诶，那个 CHR10 还记得吧？我把它倒车一下，这样就不用再重跑了，有没有？先输出一个一嘛，哦，然后这个就串在后面，那，啊，这个再串后面，但是它变成什么？哇，全部都接在一起了。所以如果你要让它串在后面的话，啊，换行哦，啊，记得后面再加一个什么？and CHR 就是输出那个内码的第几个字啦，10的话就是在储存格里面就换行的意思， OK， 所以这边会加一个换行，然后在尾巴这边，哦，这个也加换行啊，这个不用了，因为这个不用换行，它已经尾巴了，我试一下，哦，所以，哦，先把旧的先清掉，然后再输出一个啊，因为这边有多一个换行，所以理论上第二个应该会接到后面，看一下，哎，应该没错，然后又把前面的串过去吧，哦，然后再加一个串一个，哎，三 ，OK， 那理论上应该就出现了，哦，所以呢，如果假设，哦，我要把所有的那个超连结，哦，通通抓回来的话，最关键的地方啦，哦，其实也是一样 ，get element by tag name， 跟前面原理一模一样，不一样的地方是说呢，本来是 inner test， 把它改成点 href。OK， 大概是这样的哦。OK 哈，啊，那你说老师，那如果我不要用 tag name 的话，我可不可以用别的？当然可以啊，因为它这边有 class name， 所以哦，你们也可以试试看哈，哦。假如说可以把这个改一下，改成后面再加一个 a， 加一个底线啊，改成 class 好了。那这个时候你当然可以把它改成什么 ？by class name。class name 我看一下 ，class name 变成这边有个。哦，那所以你会发现，如果 class name 会有个问题，就是哦，你可能要抓两次，一次的话是抓 red， 一个是抓 blue， 那边要抓两次，所以应该不占便宜。哦，啊，其他当然也可以怎么掰什么掰那个掰 ID 啦 ，OK。不过看起来好像，如果你要全部抓的话，显然就是一定要用 tag name 是最省程式的。哦，啊，如果假设你用 class 的话，可能哦。抓第一个跟第二个可以用那个 read 啦，啊，如果你抓第三个变，你要再写一个，比较麻烦哈。那画面现在还给各位一下哦。